要是一不小心断在锁芯中怎么办？小哥的这番操作简单有效，不但取出了断裂的钥匙，而且还把钥匙修复好。下面咱们就一起看一下小哥是如何操作的吧。现在大家也看到了，经过小哥的一番忙活，用热熔胶把断裂的钥匙取了出来，然后小哥找来了一段方管，把断裂的钥匙重新拼凑到了一起，平放在方管上。接着关键的一步来了，小哥找来了一节报废的7号电池，然后用钳子把电池的表皮撕扯下来，接着用壁纸刀去除掉外面的塑料包裹，然后继续用钳子把电池外边的金属表皮一点一点撕裂下来。这个金属片到底有什么用，咱们一会就知道了。下一步，小哥找来了一个透明的玻璃杯，然后把从电池表面撕扯下来的金属片用剪刀剪成小块放到玻璃杯中，接着再拿来一瓶洁厕灵倒在杯子中，把金属片全部淹没就可以了。大家可以看到，倒入洁厕灵以后，金属片开始发生化学反应了，不大一会就产生了很多的泡沫。这时咱们把它放到一边备用。然后小哥找来了一个自宫钉，首先用手电钻把自宫钉在方管的侧面打上一个孔，然后把钥匙柄用螺丝固定在方管上。接着小哥把钥匙的另一端以同样的方式固定在另一个方管上，这样整个断裂的钥匙就被支起来了。确定没问题以后，小哥把刚才用洁厕灵和电池外表皮制作而成的混合液涂抹在钥匙的本面，然后小哥找来了一段焊锡丝放在钥匙的断裂处，接着继续涂抹上混合液。下面关键的一步来了，小哥找来了一个打火机，把打火机放在钥匙的底部，用打火机的火焰对焊锡丝进行烘烤。大家可以看到，不大一会焊锡丝就完全融化了，瞬间就把钥匙的连接处完全密封了起来。接着小哥把钥匙拿了下来，然后翻到另一面，以同样的方式对钥匙的断裂处进行修补。等到焊锡完全凝固了，小哥用清洗剂对钥匙的表面进行清洗，然后把钥匙拿下来。大家可以看到，钥匙断裂的两部分完全被修复了起来。这时小哥拿来锉，对钥匙表面凹凸不平的部分进行打磨，然后拿来电磨对钥匙的凹槽进行抛光。经过小哥的一番忙活，大家可以看到，整个断裂的钥匙被完全修复好了，看上去像新的一样。这时把钥匙插到锁芯中，轻轻一拧锁就被打开了。不得不说，小哥修复钥匙的手艺还是相当高超的。好吧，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咱们下期再见。